中国正对抗某种难缠的疾病，因此一些由药草制成的中药也被推上火线。中国官媒新华社周五报道，中国科学家建议用一种传统中药双黄连来帮助缓解发烧并控制的传播。双黄连是由金银花、黄芩、连翘3味中药组成，据说可以抑制最近人人为之丧胆的疾病。新华社鼓励大众在使用西药同时使用传统中药，获得更好的效果。中国民众立刻旋风般横扫最近的药局，社群媒体上的照片和影片中，人们排着长长的队伍，只为了等到买这罐神奇药水。双黄连立刻在实体店面和网络上都销售一空，不过并不是每个人都对这罐魔法药水有兴趣。微博上部分网友就对这种中药的效能表示怀疑。随后，《中国日报》和《人民日报》开始劝阻民众不要购买该中药液，因为这款中药是否有效仍在初步研究阶段。